我已经上完半边脸，这个真的是可以不沾染啊，就是这双是比较特别的。出门，这牌真的很漂亮哎。这件裤子是还蛮可爱的。大家早安、午安，现在已经1点了。其实我11点就起床，然后一直赖床到现在。有订了一个咪咪他们新出的气垫，然后就想说今天录 vlog 刚好可以在影片里面用给你们看，但是因为我订到比较远的一间全家，因为免运，所以我等一下要走比较远去拿。我妈咪要载我去 ，OK。今天好肿哦，这不是流口水哦，这个痘痘药，大家不要误会，这不是口水。我最近额头又开始长痘痘，前阵子好很多，但是不知道是为什么。然后我下巴这边，双下巴，我下巴这边也长一颗痘痘。吃饭了。我刚刚已经吃饱了，我妈煮了麻油鸡。我来开箱一下我刚刚去领的货。我买了一双拖鞋，我现在的拖鞋是白色的这个吐司，然后还有一角就已经裂开了。然后我的第一双拖鞋也是这个黑色的，然后我就是一直黑白这样交换穿，因为我的东西都很喜欢用一样的。就我之前有一个国中一直用到高中的一个悠悠卡套，然后在我高中毕业的时候，去年年底的时候，它就掉在公车上然后不见了，然后我很伤心，因为我从国中一直用到现在，就我很多东西都是会想要一直用，很可爱吧？因为我都会把拖鞋穿到浴室里，所以这一种就是可以穿到浴室里，然后又很可爱的拖鞋，你看很可爱。可是因为我买25号，就是它这个是现货，然后其实我脚是24号，但我就不想等。但我现在套上去好像感觉有点太大。然后这个是我刚刚说的那个咪咪的气垫，我原本很怕赶不上今天，因为今天礼拜天，我就想说可以刚好跟大家录 vlog 的时候一起用它看看，因为它快要上市了，然后我就很怕它礼拜1才会到，结果它今天就到了，好开心。因为之前咪咪那个雪酪气垫，我就还蛮喜欢的。给大家看一下外包装，还蛮可爱的，就淡淡的粉色。然后色号是01号，它是那种磨砂雾面的，但我比较喜欢那个雪酪气垫的包装，看一下。哦，它这个小细节好可爱哦。它这边写咪咪，等一下一起化妆用用看。然后我现在想要先整理房间，因为我房间好乱。这个是卡玛的黑丝绒拿铁，这个很好喝哦。然后它就是有这种，我不知道这个是咖啡冻还是什么冻，反正这个冻很好喝。我们开始化妆吧，给大家看一下他们这个气垫。这个是那个雪酪气垫，然后这个是他们新出的气垫，它的名字叫做小粉朵，好像就是我看他们 IG 的贴文是很持妆的那种粉底，然后是遮瑕力很强的，我有点害怕，因为我脸比较干一点。好，我们来试试看。我刚刚已经上好防晒了，用的是 Himi 的防晒。我有换一下就是打光的方式，我觉得这样好像比较自然一点，对不对？有吗？有吧？给大家看它的海绵，就是它这整个气垫都是淡淡的这种，哎呦，它这整个气垫都是淡淡的粉色，然后它的这个海绵有一种绒绒的感觉。
雪酪气垫的这个比较厚一点点，然后弹性的话，雪酪气垫的比较好。好，我们就来试试看。我的色号是1号色，全新的没有用过。反正我等一下要出门，然后我看他们是说不会沾口罩，等一下试试看。有一个淡淡的香味，它是比较偏花香味，没有很重，不是很浓的那一种。然后我想搭配刷具，用的是 Laura 的粉底刷，好紧张哦。遮瑕力真的很好。这边的血丝几乎都看不到，黑眼圈的部分遮瑕力蛮好的。我已经上完半边脸了，你们看它的遮瑕力真的好强哦。然后我的血丝几乎已经遮掉了，然后黑眼圈的部分怎么回事？然后它带有一点点那种微雾光，可是我鼻翼这个白芝麻的部分就有一点点明显。干的话，脸颊这边微微的干，没有到很干。然后看一下它会不会粘头发，应该是不会，完全不粘。然后因为它遮瑕力很强，所以是有妆感的那种底妆，就不是自然。偏白肌男1号色应该是 OK， 因为感觉好像也不会太白。我来把另外一边完成，那我另外一边就用它的海绵试试看。虽然是有用海绵，但是一样保持气垫不回粘，所以我们还是用手看一下这个遮瑕度，应该遮得掉。什么意思？擦不掉。等一下用水用一用好了。好的，全脸完妆，这边是用气垫那个粉扑，然后这边是用，我这边怎么红红的？用气垫这边的光泽感就没有那么明显，它是有微微一点点，但是这边用刷具的光泽感就比较明显。然后我觉得还蛮服帖的，但是有一点点粉感。用海绵的话，白芝麻的部分就没有，但是用刷具的话就有，可能是因为我手法错误，所以才会造成这个问题，应该不是粉底液的关系。然后这个遮瑕力真的很扯，我觉得还不错。我们待会出去一起看看它的表现怎么样。它上在我眼下目前是没有干啦，但是不知道时间久了会怎样。但是我嘴角的部分还蛮干的，我是 T 字部位会出油，两颊偏干，眼下也偏干。那我就额头定妆就好了，脸颊的部分跟鼻子的部分，我们就试试看戴口罩是不是真的不会粘。因为我有刘海，所以我还是想要定一下额头。然后因为我鼻子超级会出油，所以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它的那个控油能力怎么样。我化完妆了，眼影盘用 Desi 的这个2号色。我知道他们家的眼影盘红很久，但是我第一次买，然后我用下来，我真的觉得很漂亮，就是它的那个亮片色很服帖，然后又很闪水光感，然后它的那个雾面色粉质又很细，然后很好上色，也很好晕染，很漂亮。然后我一直很犹豫要买2号还是4号，但是后来还是买2号，因为我觉得4号的颜色好像偏淡一点点，然后我觉得2号是好漂亮。然后腮红用 iMimi 的这一盘，我用中间这个颜色。睫毛膏是它的这个，然后我的颜色是咖啡色的啊，沾到了。好了，然后它的包装好漂亮哦，就很有质感。然后我觉得咖啡色的睫毛膏好像没有到很明显，是很自然的那种睫毛膏，
唇膏用黑兔的，之前影片我跟大家分享过，这个4号色，好好看。然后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从我化完底妆一直到现在完妆的状态，大概可能半个小时的时间，我的鼻子出油了，你们看得出来吗？就是变得比较有光泽感，然后这一块出油了，但是脸颊部分没有出油。额头因为我有定妆，这个真的是可以不沾染口罩的吗？但是我一样不定妆不补妆。我要出门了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这件裤子是 OIIV 他们好像8月的连线，然后它是一个棉裤，这边一个破洞，它这个车线很特别，它连后面都有。然后我觉得穿起来就不会像普通的棉裤，虽然是需要稍微打扮一点才不会像睡裤。然后上衣是淘宝的，我没有很推荐这个卖家，因为这个卖家他少寄给我2件衣服，然后我就有私讯他，他就话术我。这个棉裤是还蛮厚的，就是感觉冬天春天穿都还可以的。然后它这件裤子就是如果穿得太高腰的话会很显这个 Y 字线，所以就把它拉低一点，刚好落地不会踩到。我在想要不要穿这双 Air Force， 它其实上面是纱，就是这双是比较特别的。我大概买了1年，但是我只穿过1次，然后就一直放在我房间，因为我不敢穿出去，因为它这个是纱，所以不能洗。出门。现在在停车场，我刚刚戴安全帽，后来就被压成这样了。终于进来了。你要拍那个，我们都不会中几我们进来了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底妆，都掉了。那个。嗨，大家，我回家了。我想跟你们更新一下这一款气垫，就是我看艾明明他们 IG 上面，他们是写这一款气垫是口罩妆容，不沾口罩，然后抗汗的妆容，然后遮瑕力很强的。那我出去大概4到5个小时的时间，就大概是5点4点，然后现在时间是大概9点半。然后大概就是出门4到5个小时嘛，然后也不是在大太阳下，然后我也是在室内，虽然说我有流汗，就是在路上走路有流汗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口罩，沾到不行，就是我口罩全部都是粉底液。就是包含脸颊的部分，就是鼻子的部分，我可以给大家看，基本上就脱妆脱的差不多。然后你们看到这一块跟眼下的差别吗？就是这个间隔很明显。然后我的这一块啊，几乎都脱掉了，额头部分也是，就发际线这个流汗的地方。几乎都脱妆了，然后真的保持的比较好的地方就是下颚，这个叫下颚嘛，就是这一块就保持的很好。然后但是嘴角这边、下巴这边几乎也都脱妆了，还有一点点遮瑕力在了，但是我觉得很夸张，就是我鼻子的部分根本就没底妆了，然后还有腮红这边。也几乎都没有。我真的要跟大家讲，我是鼻子还蛮容易出油的，但是我的脸颊是偏干，但我没有想到我的脸颊这边妆也掉了，鼻子掉我还可以理解，因为我鼻子真的很油，但是我这一块也掉了。它不是口罩妆容吗？然后它就是诉求不会土石流，但是其实我还蛮土石流的，就是基本上妆都脱得差不多了，也算是土石流了吧。它的那个遮瑕的这个功效，我觉得真的很厉害，就它的遮瑕力真的非常好。但是不沾口罩，因为我口罩很恐怖我的口罩很恐怖，然后
我几乎也都土石流，然后真的抗旱的部分还好。你们看我额头，这边都掉了，怎么会这样？然后暗沉的部分我是觉得没有，但是我自己真的脱妆脱的还蛮严重了。我觉得可能还是要定妆，因为不知道，可能是因为现在戴口罩，但是他们又是诉求这个口罩妆容，不晓得。但是我是脱妆脱的很严重啊，然后因为我两颊偏干，但是我两颊的妆也掉了，我就觉得很神奇。好的，结论呢就是这一款气垫。它真的遮瑕力很强，它几乎一层就可以遮掉你脸上所有瑕疵，但是它真的没有不粘口罩，它粘到爆，它真的粘到爆我的口罩，然后它也没有抗旱。像我自己用巴黎莱雅的，给大家看，像我用巴黎莱雅的这一条粉底啊，它基本上就是完全不粘我的口罩，但是这一颗气垫它真的是粘到不行欸。我觉得之后用这颗气垫可能还是要定妆，因为我看它上面也没有特别写说要定妆才会不粘口罩，所以这一款气垫它主要诉求就是遮瑕力强，然后抗旱，然后持妆，口罩妆容嘛，然后它只有遮瑕力强，是真的达到它的这一款气垫的诉求。但是因为每个人皮肤状况不同，然后所以我自己是对这款气垫还蛮失望的，因为它真的掉妆掉得很恐怖欸，尤其是这一块。总结呢就是这样子，这个如果是在户外的行程，绝对会脱妆脱到爆。我刚刚去保养买了这个，这超可爱，这才99元，你们看。然后它还有粉色跟蓝色的，我就问我朋友说：“哎，你觉得我要不要买粉色？”不要。然后我还买了这个粉刺夹的这个组合，这也99块，超便宜。再跟大家补充，这边也掉了。好啦，完整的只有这边。希望艾咪咪他们之后还是会提供关品给我，不要恨我。好，那我要去卸妆了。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大家拜拜。然后最后呢，再跟大家讲一下 ，Daisy 这个眼影盘真的好好看哦，这盘真的很漂亮哎。拜拜。